呃、嗯，我们打电话其实也没啥子，爸爸就是问下你，我们就是准备今年要回过去过春节，问下你学习如果回，去，还是喊你去读书嘛，看你格外做啥子就回家，是不是你决定了吗？想不得，想下嘛，还想还想几天嘛？ 长,长的正常了，我们去漂泊，去流浪。嗯啊 <aunque S 2> 说我说你怎么进呢？我有一线希望，我都要去。扛国打啊你来。再给我讲、啊、一下，阿强。少年强妹妹。春的，打的还有他们原因应该说。也没他们。